大家早上好，今天是那个4月1号啊，那个啊，April Fools 啊，但在成年人的世界里面，只有 Q2，对吧？啊，这个梗已经玩烂了啊。但是总的来说，其实今天的话呢，就是 Q2 第一天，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重要数据啊。今天重要数据出来的话，这个是蛮利空的这个数据。然后呢，市场我不知道会对它有什么反应。然后呢，再是稍微等一下，Be right back。好，回来了。这个数据呢是稍微有点就是比预计还要高的嘛。然后呢，我们的预测是利好，但是呢，它就是利空了啊。这个数就我觉得它这个早上呢可能会有一波回撤啊。然后呢，我现在是买了点 SQQQ，为了保护我的那个其他的仓位。然后呢，再是今天的话呢，就是基建推出，就有很多朋友的问题就是说，哎，今天基建推出来了，为何反而科技板块倒是暴涨？因为不是利多最多是最多的是那些 infrastructure 啊什么的嘛？那就是我们这个也已经讲了很多天了吧？其实啊，更多是什么？就是说，更多是你自己问自己一个问题就好，你只要问你股市跑在现实的前面和消息的前面还是后面？你想清楚这个问题，你就知道为什么。因为这个，我们也是说好久好久，不要去盲目去追基建股，你要去坚信。就是在我眼里也没有说什么基建股、价值股、科技股、成长股，在我眼里只有基本面好的股和基本面不好的股，对吧？然后呢，还有就是被低估的股票和被高估的股票。然后呢，这你是经济股，你是那个基建股，你是基那个呃基建呃基建股或者是传统股啊，不代表你还是被高估的，就还是被低估的。因为之前我们玩 JW，玩别的公司，SPG 什么的公司的时候，他们是被严重低估了的时候，然后我们可以玩个复苏，玩个什么传统但是现在的话呢，就是大家还是得擦亮眼睛啊，就是说知道自己对比一下基本面，疫情前、疫情后，然后呢价格疫情前、疫情后的话，你就会想清楚，就是说现在更多是情绪引领的上涨，还是说是基本面引领的上涨？然后呢，如果是基本面引领的上涨的话呢？那就是 sustainable 的。如果是情绪面引领的上涨的话，那就是你要随时关注它什么时候，你要给自己设置一个移动止盈啊什么地方的。然后呢，然后哦，还有一个就是昨天啊，就是昨天那个我们视频不是说是那个拜登的演讲是佳音还是噩耗吗？那个是什么呢？就是说那个不是说今天会跌啊，就是你就是我觉得会就是有朋友就是那个啊、就是啊、就是。只是那个什么什么解意啊，就 take things out of context 啊，然后他们会觉得，哎，这个他们是那个小狼说，拜登结束后，白领演讲后结束后会暴跌的什么什么，我的意思是盘中已经暴跌好了，这就是为什么是那个盘中的不祥预感，就是说拜登的演讲啊，不是说会让你涨到盘尾啊，而是说他演讲之前会出一波利空，但是他演讲过后会怎么样呢？那演讲过后呢，我们也来了一波分析。我们以后的话就会慢慢的更少的分享我们那个就是提前分享的我们之前的那个就是，盘中观察的，因为这毕竟是我们也算在这做开了一个就是服务嘛，就是一个会员服务。然后呢，我们昨天说的尾盘总结的话呢是差不多6:53出的嘛，就是说 DIX 偏牛的，GEX 也是偏牛的，SPY 走势也是偏牛的。然后呢？盘后的大甩卖，盘尾盘的大甩卖，可能是为了拜登演讲做准备。当然，也有那个德资源大哥，他说，因为他在这方面懂得更多嘛，他就知道那个今天是 Q4 的那个最后一天，就 Q1 的，昨天是 Q1 的最后一天，然后要那个机构要调仓啊什么的，然后那个，但是我的想法就是说，为什么会就是应该不会就是一直是留到最后一天调仓，但是有可能他们操作要留到最后一天做，这个就是。在高出了我的那个技术这个认知范围了。然后呢，我是从消息面和那个从心理上来去那个分析这个。当然对的就是对的嘛，就是说两个分析的方法到最后就是都好像就我的就都对了，都预测对了，然后那就好了嘛。就是现在结果也算是对的。然后但总的来说就是说我觉得就是 sell the news 后，拜登演讲好了就是风险释放了，就像 Jerome Powell 一样啊，就像 Jerome Powell 那样说话一样。然后呢，更重要的是什么？就是加税这个风险啊，现在这个梗，我觉得市场已经更加不敏感了，这是好事情。然后呢，以后要是再提到加税的话，会不会就不用太那个想谈加税色变，对吧？然后呢，就是说这次的话呢，就是很少解读，就是很多很少情况解读，就是我觉得是偏牛，就是所有的都
分析啊，都是偏牛的。那我就说这个是会不会搞我，但是就我也不知道。但是呢，就我明天我觉得明天可能会是像这样震荡行情，过个好的长周末，然后周一再低开，然后再高走。然后呢，但是后来的预测就翻车了呀。后来的预测就是 initial job loss 跟我觉得是利多，因为这经济复苏啊什么的，service sector 也好，什么 sector 也好，我们之前看的那个 non-farm payroll 的那不是 non-farm payroll 那个数据都利好的，那我就觉得 initial job loss 应该差不了多少嘛。但是还是这一星期一看，还是有那个there's a long way to go for the recovery，对吧？但是对，然后就是比 forecast 要高了这个 initial job loss。那 ISM 数据的话呢，我觉得还是利好，但是有可能又要打我脸一下。但是怎么说，走势对的啊，就是。然后呢，我们再看别的，这是昨晚的预测啊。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下，对，经济数据就好了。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新闻。新闻的话呢，Canopy Growth 的话呢，completes its acquisition of 羚羊 cerebrase cannabis brand Ace Valley 啊。这个 Ace Valley 的话是也算还行的一个，就是也算好评蛮多的一个啊。然后呢，他就是想要就是增加自己跟产品下面更多的那个品牌嘛。这样的话，你买。你只要在这个地方消费，你只要在这个市场消费，你买什么品牌，大概率这个钱还是流到 Canopy Growth 里面去。然后呢，with acquire 100% of Ace Valley with intention leveraging 那个 the company's best in class national sales marketing distribution capabilities，就是说就是互利的嘛。然后呢，这个的话呢，我不知道这次会不会又开启一个就是像之前一样的那种就是热潮啊，那就是说啥都买啥，它都会涨的啊！就因为一般来说，acquire 的话，一个公司要收购另一个公司的话呢，一般来说是会跌的。但是呢，就是说，这个大麻的话呢，就是有点不一样的情况。所以说，它热潮的时候呢，就是你收购什么，他们只会看到好处，不会看到什么的。然后呢，不会看到什么坏处啊什么的。所以就这样一个情况啊。然后呢，再是。对，这个 Ace Valley holds top five and top ten market positions，就真的怎么说呢？就是说，对啊，就蛮好的嘛。然后，但是 Canopy Growth 自己也是 hold 的那个，就是 top two、top one 那种嘛，top two、top three 的那个。然后，但是也是就是这个，对啊，这个蛮好的。Existing 就是接下来的话，就是前十名就更多是 Canopy Growth 的那个 revenue 了。然后呢，再是，然后他们也在有那个 star，就是他们在 comment on the global stock market，然后都是就是这个全球的一个经济，那觉得还是蛮好的嘛，然后还是蛮稳定的。然后呢，还有一个就是 Taiwanese chip maker announces 100 billion in investment。然后这个话就是TSMC 他就要在那个在就是他决定去加注加那个加大力度投资去那个增加它的产能嘛。这个就是一个很好的消息嘛。因为但是这是接下来三年的，但是 TSM 的话，我们之前也说过啊，TSM 的话，我们之前。就觉得就是说，我们是预测不到这个底在哪，但是呢，我是在这边110的时候呢，我一直也在那个小杨 ETF 里面喊，就是说这个是可以看的啊，就是说可以就是可以买的。我们 TSM 它应该还改成了那个，还改成对蓝色，就是说很好的一个价格了。蓝色是很好的价格，紫色的话呢是就是真的是便宜到不能再便宜的，就是相当于就是在抢劫一样的价格了啊。然后呢，就是 TSM 的话呢，就是在这个地方短，就是我们不知道这边会不会止跌啊，这个倒是事实。但是我只觉得这边地方是很好的价格，再下来的话就是要看这个地方了，差不多100、105啊，100的这个地方。但是这个地方的话，它就还是反弹了嘛，然后呢又维持，就又踩上了这个上升趋势。所以这个的话呢，我们可以学习一下它是怎么走的，上升趋势，对吧？上升趋势它是下跌破上踩，然后上回踩，然后再突破一下，然后再回踩到这个趋势线。然后再拉上去，对吧？现在就是看它拉到哪，就是说你要是在这个地方已经加了很多仓位的话，你是只是玩个反弹的话呢，这种地方啊，120、121左右的时候呢，你都是可以减仓的，因为它这边就是有个支撑位，有一个压力位的啊，它正好在压力位上面。然后呢，今天也是这个消息出好以后，你也要准，就是怎么说呢？如果你仓位加了很多的话呢，是可以减仓的。如果你不没有加仓位加很多的话，你随时拿，你就拿着就好了，就不用管它，就长仓，就这真的是懒得动就好了。对吧？就昨天不是有个傻逼在那个还在就是怎么说，他都让我别回了，他自己还什么来着？再玩一下，他自己还发了那个100多个消息，然后呢他就说，哎，我说懒得动是不好的建议。你看 Jeremy 的那个仓位，你看那个别人的一些大的涨得很好的仓位，你觉得他们是动得怎么勤快，对吧？你看 Jeremy 的好了，Jeremy 现在还是就是我还是觉得就是在网络上他还是投资很好的，就是最好的之一吧。然后你看他这个仓位是动得很频繁嘛，就是你的涨幅怎么样？就是哎，就反正就是还是姜老的辣嘛，就是说
不懂的公司呢，你最好不要动得太频繁。你动得太频繁的公司呢，就你要动的公司最好是在差不多是，就是你已经有计划了，就是说加仓减仓那种，不是说你随时都要瞎动的，就是真的是瞎动，你动不出，就当然你也可以那个 day trade 啊什么，但是你如果要去瞎动你的长仓的话呢，最好你要清楚的就是你没有是因为那个。感性而去动你的长仓，而是因为真的有一个计划，对吧？就比如说这边110，它反弹到120，你仓位这边加了很多了，你只是想要把这个均价拉低，那你拉上去的时候呢，你是可以把这个就是仓位出掉一点，对吧？这样的话就是相当于你正常仓位还在里面跑，正常涨幅还吃得到，只不过你的均价比之前更低了，这就是一个好处。然后呢，再上去的话就是怎么说？再上去的话，我就觉得它如果能突破这个颈线的话呢，它应该是可以再回测那个130左右的地方了。因为这边又是一个下一个位置，然后呢，对 TSM 的话呢，也算是对啊，就是这个消息出来了嘛。但是我不知道下一个好消息是什么。但是这个科技股的话，这个情绪还是在那边，所以科技股的情绪也是可以那个再拉上去的啊，再把这个所有的那个 semiconductor SOXX，然后呢，还是说 QQQ 啊什么的都拉上去的，都是可以的。然后呢，再是对，然后再是那个。Stocks making the biggest moves，然后 Johnson 是要搞就是搞什么来着？反正这个我们也是没有怎么看。就你要玩的话，我觉得还是玩 Pfizer 嘛。Pfizer 的话，就是因为就是涨得少一点嘛，就这么说，只能这么说。就是 Pfizer 的话，它你就从 big picture 来看，它在这个 big picture 在哪儿嘛？Johnson 已经是就是说，就可能潜在的那个就是高位了嘛。就我们在这边说，所以这个地方。可以投资，对吧？不是说没有钱挣的，只不过就是这个地方你要盯得很牢的。然后呢，如果是那个什么，如果是 PFE 的话呢，我们之前为什么一直要推 PFE？大家都在讲 Johnson 的时候，没有人讲 PFE，因为什么？PFE 跌到低谷了，好像感觉就永远要阳痿下去一样。但是我们要讲的话，就是因为它这个5年的时候是最低位的嘛，所以我觉得你是可以玩 PFE 的。然后呢，在上面去的时候，我就说可以减仓了，因为它要回到一个上升通道。然后呢，你是可以减仓的，对吧？减仓，但我觉得我当时觉得它还能再继续跑，但是它又掉下来嘛，那减仓也是对的嘛。掉下来以后，我又觉得又可以加仓嘛。所以现在 PFE 的话，但现在的话已经会回到一个就可能是绿色区域了，就这个就原本就是那个蓝色区域的时候，让很多人在买嘛。然后呢，就是现在的话就是回到绿色区域的话，就是一个就是可上可下的地方了，就不知道它就正常范围了，就是说你可以减仓，你可以加仓，没有一个很好的 deal 了。然后，当然，就是那个之前骂我的那个人，就说我是马后炮吧。那你觉得我是马后炮的话，那你就当我是穿越到那个穿越到几天前、几个月前的那种马后炮吧。这个我们这个也是接受的。我穿越，我玩穿越的啊。然后呢，那个另外还有什么？另外的话呢，就是CarMax 好像就我感我没有了解啊。就是 CarMax 的话，就是很多人在问，但是我真的不知道。Micron 的话，MU 的话，它倒是就是 be consensus a little bit 啊，然后它是那个就也算是第一个啊，就是第一个大的一个就是预报那个财报的一个科技公司嘛，所以这也是一个大利好嘛，也是一个就是对啊，有那个领头的作用，然后给大家看就是 sneak peek，就是说就是现在接下来我个人觉得就是说这个财报啊季啊会让大家就发现。他妈的，这科技股才是真正的价值股！我的妈呀，对，真的是，这，哎，真的很多人还没有就是还没有想到的，就是说，你到底就不是说科技股是就是梦幻股了、科幻股了，而是这个科技股就不算那个就不算那个价值股了。就是价值是什么？就是说它基本面涨的速度比股价要快的，那就是价值股。科技股是可以这样的，但。另外的话就是另外的传统股的话，我不是说这个批评传统股涨得不好，但是说我就觉得现在在推的朋友，就是可能就是你就要小心一点了。就是说现在还要再推的那个就是推那个传统股啊、基建股的话，你可以自己想一想它的那个空间还有多少。然后呢，你最好还是时刻关注盯着那个股票吧。就是说这个的话呢，适合可能你要频繁操作一下的，因为对，就是然后呢，还有就是 Exxon，这个我们都不看。然后呢，还有就 Fubo TV 的话，它就是有一个 agreement 嘛，这个我们昨天也说过了。然后呢，等1000PE，这个就我是1000PE 是哪个？我都那个我说是什么科技股？是那个苹果啊什么的。然后呢，NIO 的话呢是它是那个今天出了一个那个今天出了一个它的一个delivery report 嘛，它每年每个月的这个时候都会出一下，然后都是一个就是又是一个。就是创纪录嘛，这个的话呢，就是虽然它 PE 高，但是呢，它的基本面追得上来，
对吧？你要是给一个基建股翻倍、翻三倍，然后就是因为这个 Biden 要搞基建，那你要想想看，他基建的话，就不是说一天两天可以搞出来的，也不是说一年两年可以搞出来的，更多是什么3、4、5年，对吧？然后呢，还有就是那个就是怎么说，就是时间很长，对于那个就是传统股，真正的传统股来说的话，所以还是要小心一点，就是说有的就是你。就是虽然有的时候确实那个股价涨，就是这个股价涨在基本面前面，但是呢，你要想想看，这个基本面要花多少时间去 catch up 这个股价，这个也是一个 scenario。然后另外的话也这个也说过，就是你有也说过。然后呢，然后搞笑的是什么？昨天晚上我还说那个今天我想玩的是什么？我今天想玩的是 skills football 和 neo 是好的 setup。然后今天 football 已经飞了，那我就不算了。就是说现在的话呢，我还是保护利润为主吧。就是对吧？昨天我也是问了那个，跟韭菜就韭菜君啊，就是10年没买比特币的老韭菜啊，那个我们群里的大神聊了一下嘛，就是说虚心求教。然后呢，他的话呢，最近也是在那个捡钱嘛，相当于他是玩很多是 SOXX 的，然后呢，那个还有什么？我看一下，然后他的期权都翻了好多好多了。SOXX，然后它是特斯拉也是买了很多期权，然后 SE 就是 C Limited 也是买了很多很多期权，然后呢，对啊，它就涨了很多它是玩期权的，我是靠大资金砸出来几百块钱、几千块钱的利润的，它是就是以小博大嘛，玩期权，它玩的也是很牛的，然后它就说接下来的话就可能就是保护利润为主，因为最近的话呢就是胆大的减钱那个胆小的空仓的一个行情。但是减钱行情过了以后呢，现在就要取决这个决定方向的时候呢，就是还是要就是怎么说呢？最大的就是说最大的一个需要注意的就是说你要保护利润了，就不要那个就是不要以利润去搏，就是这是我以前经常犯的错误，那就是以利润去搏一个什么东西，对吧？利润大了，赌性也强了，但是没有必要，就是说因为利润你利润留着不是干啥事不好，对吧？利润留着你吃香喝辣去下那个下就。下哪了？我都不说，但是就怎么说都蛮好的嘛。但是就不要去，就是不要因为利润大了而赌性强了。这个就是我的一个亲身经历，分享给大家。然后还有就是 Apple 的话呢，要做一个 California 的一个energy storage project。然后呢，buy over 它是要去买那个 batteries from Tesla 嘛，就所以这两个大巨头也在合作嘛，所以这两个公司也算是可以。就今天的话，其实那个我在看 TipRank 的时候，那个他也是拿到这个新闻的话呢，是很多人在说那个就是。David Vogt 他是在就是有一个 UBS 的人说142嘛，就是昨天晚上的。然后呢，就是晚上的话，他就是说 UBS 的话，他是可以去142的。我是觉得是可以的。Apple 我一直说是可以的，就是说它是一个，就是不是说一个，就怎么说？我再回顾一条消息啊，就给大家看啊，就是说，看一下。这个消息就先想好后路，不是，这是很多人错过明星文章股，因为横盘；很多人错过好的成长股，因为回调嘛，拿得稳就出去了解嘛。就是说，文章股的话，因为横盘的时候你错过的话，那就是觉得哎怎么样？就是要那个横盘股的话，就是哎你觉得横的你都没有耐心了哇，我钱放在哪里比都好。但是我告诉你，放在 Apple 里面，你就会那个你就会跑赢雷公组合，就这么简单。你。在 Apple 里面，你就能跑赢狗走货，你还不用付一个1400块的什么费用，你也不用去忍受他那个阴阳怪气那种什么东西，你放在 Apple 里面就 OK 了，好吧，就这么简单。然后呢，另外还有什么，就是说，它横盘这么久，但它到基本面改了多少？然后我是觉得它是一直是可以，可以那个怎么说呢，就可以那个再拉上去一波，到142什么是没有，就大家还要忘就没有可能忘记的，就是说那个就是还要造车，就苹果还要造那个 Apple 那个 Titan 那个车子嘛。然后，所以这个就是好的事情嘛，好的一个消息嘛。然后，然后另外还有什么？另外的话，对，Apple 要是真的开始造，就是这个造汽车什么东西，要是提上那个成那个真的是开始 show progress, show a lot of progress,然后要感觉是接下来快要在一年内要开始上市的，就是开始进入这个真正进入市场的话呢，这个股市啊，它这个股票啊是会涨就。市值会涨30%到20%到30%都是不为过的，对吧？就是因为它真的就是你可以参考一下百度，就是华尔街是怎么炒作百度的那个。然后然后对，然后另外的话没有什么，另外的话看一下，Uber
Uber Technologies buy from 啊，对，Micron 的话，Brand 啊，对，这个就是另外的话也没有什么。Uber 的话，其实我看好像也是有什么可以做的吧，就是反正他也是，就今天的话就看我先是买了 SQQ 嘛，然后保护一下利润，然后呢就再看一下。但是很多股票都是在一个好的 setup，只要他们方向选定是往上冲的话，他们就是有很多能量，因为他们很多都是在这种蓄势待发的那种感觉啊。就是在这边的地方，就是看着他们是蓄势待发往这边走的，是我是觉得是往这边走，但是呢，也有可能就往下，就但是我是赌往上的，但是也有走法，走这样走嘛，对吧？走一个小山顶，走个那个 McDonald's 对吧？哦，对，McDonald's 是倒着来的啊，我错了，走个什么来着？走个 M 吧，就是，但是 Uber 的话还是看看，但是就是说几个股票里面你要对比一下，就是很多股票都是这么走势的话，你要看你自己最相信哪个公司的基本面。然后另外的话也没有什么太多新闻，今天就差不多这些。然后呢，我们来回答问题了，现在是21分。